到的音呢，我今天先带大家，我们先复习到这首太湖船会用到的音。那听到太湖船，我们就会觉得它是一个比较东方的歌曲，它会用到的是传统的五声音阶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请你们把高音笔拿起来。好，请跟老师按0、1、2、3搜。好，然后舌头绕一圈。然后肚子做挺哦，然后很放松的，给我一个像这样子的收。好，给我一个0、1、2的拉，给我个0、1。然后我们不吹咚，直接跳到高音 re， 只有2的指法。然后再下来 C， 然后拉 So。 好，我们加入右手，到了高音底的低音域，我们送气要宽一点，像这样，有点宽，然后慢的送气。我们先吹咪0、1、2、3、4，加6 re。我们今天会用到的音域就是几个，老师从最低到最高，多听一次哈。我只是单纯的把这首曲子的音阶推出来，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音阶听起来就很有一种中国的东方美呢？因为它只是用我们传统的五声音阶的音序，把这首旋律给串起来，那听起来就很东方味。那我们现在来看课本。好，同学们好，请大家翻到我们课本后面附件的135页的这一首太湖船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来介绍一下它的一些音乐的一个比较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就是它的拍号。它每小节它是4/4拍，每小节4拍，以4分音符为1拍，所以它的拍子是1、2、3、4。1、2、3、4。然后特别注意的是，4分音符1拍，双8分音符半拍。他踢踢他踢踢，2分音符2拍，他然后2个小节换一次气，所以2个小节是一个乐句。好，第二个我们要注意是它调号的位置，这里有个升记号，这里有个升记号，然后它结束在最后一个音是第2线的 so， 所以我们可以判断它是 so 大调，也就是我们说的 G 大调，就是0、1、2、3 so 这个音是它的主音。但是呢，这首曲子特别的是，老师在这边写了哇好长，还有写 G 大调之外，还有写它是一个5声音阶的曲子，然后这边还写了宫调式。那其实这个部分呢，我们5年级会有比较详细的解说。那它现在我可以老师用简单的方式来快速讲解一下，这是我们刚刚老师带大家复习，我们有在这一首太湖船会吹到的音。OK， 那首先呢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宫商角徵羽这个5声音阶的中国唱名呢？好，那我现在要解释一下，这是 G 大调，所以主音是 so， 那它是这个音阶低的音。那如果以中国的唱名来讲，它就是念宫，所以在 G 大调的时候 so 它是宫音，它也是唱名是 so。然后第二间是拉嘛，它是商音。第3个音是第3线的 C， G 大调的时候它是绝音。那5声音阶没有7声的4跟7音，所以我们高音都跳过，直接到 re 高音 re， 这是我们中国调式的指音。好，听听看。最后第5音1、2、3、4、5，第5音，我们到了
这个第4间的高音咪。那我们这首曲子没有高音咪，所以老师写了一个第8度第1线的咪 ，OK。那5声音阶 G 大调里面它是语音。那老师为什么说这一首太湖传是宫调式呢？因为我们看最后一个 So La Si So， 它是停在 So， 它停在什么音，它就是什么调式，所以它是一首 G 大调的5声音阶宫调式。好，小朋友们，那我们现在再来看这一首的唱名，第1句。Si re si la si re si la si， 这里可以换气。好，来得及吗？这是第1句的唱名。好，那我们看到第2句，第2句在这里。Si re si la so la si re la， 这里附点4分音符1拍半，然后我们看到这里有个换气点，对，所以我们第2句到这里结束。好，老师从这里教到这边，示范吹奏给大家看。好，大家可以搭配你们的课本，然后拿出你的纸笔。那我现在示范第1个乐句。好，它就是一个正常的圆滑句的吹法。来，我们先用单音来试。OK， 来舌头拉一圈。那单音来练习韵舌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加上旋律，就是 si re si la si re si la si， 那这是一个乐句，然后加上韵舌。这是第1句，小朋友 OK 吗？我们现在进入第2句。到这个附点4分音符的拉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 C01 高音瑞2，然后 C 拉 So 拉02 C01 高音瑞拉，好，完整的。好，到这个附点4分音符的拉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接下去咯。好，同学们，我们回来课本。那我们这个太湖传的第3句呢，它是从这个落起拍的 C 开始，所以我们韵舌轻轻的用 lu， lu si so so mi re mi so la si so， 它分音符2拍。那这个 lu， 那这个整个乐句第3句的乐句的重音在这个第2键的 so。来舌头，对，我们先来练习一下舌头，再一次哈。好，那现在老师带大家，我们先用单音 C 来做单音的韵舌，请记住哈，我示范一次。再一次哦，老师用星星来带大家。好，从落起拍的路开始走。好，那现在老师用手指示范指法。好，同学们，请看老师的手指，我示范第3句。Si so so mi re mi so la si so。好，那特别注意 ，si so 这是左手的中音部分，然后到了 mi re 是高音频的低音部分，那它韵舌左
手上面我们是用正常的，然后到了，请记住我们送气是要，就是有点，你就想象那个气是一坨云，慢慢的飘出来，它速度不能太快，太快就会破掉。好，再听一次哦。可以吗？如果不行的话，你们可以按暂停或重复，再多练几次。好，同学，我们现在来看到第4句。第4句这边呢，有一个附点4分音符，后面配一个长尾巴的8分音符。4分音符一拍，附点4分音符一拍半，8分音符半拍，所以它的节奏形态是他踢他踢。那我如果唱名加上去的话，它应该旋律是这样，拉西拉西。OK， 好，我们看到下一个小节，第4线是高音 re。这里我们有一个高音咪，待会我们会再仔细的示范高音咪的指法。OK， 它的节奏很简单，他踢踢塔啊。同学好，我们现在来示范第4句。第4句有一个比较难吹的音程，就是高音 re， 高音 re 是2。你说高音 re 有什么难？高音 re 不难，但是高音 re 如果后面碰到高音咪的指法，可能对很多同学来说手就会有点手忙脚乱，所以这边我们可以特别拿出来练习一下。我们看一下高音 re 的指法是2，那高音咪是半孔1、2、3、4、5，但是相信同学都还记得蔡老师之前有教过大家一个高音的小技巧。虽然我们的指法表他说高音咪高音发以上都是半孔，但是其实老师偷偷的再提醒大家一次，这个孔呢，你可以越小越好，你就是抠一个缝就好，你不要真的呆呆的一半，就是这个孔的缝隙越小，你的高音越容易上去。还有，当我们在吹高音指法的时候，我们的气流你要想象它的气柱是跑得比较快、比较细。那我会建议用 OK， 像这样，我们先按好，抠一个缝就好。然后1、2、3、4、5，用你的指腹轻盖就好。然后手不要垂直，手有点斜斜的。然后记得舌头抵上面，然后再试一次，关舌先关舌，舌抵上面，然后那 re 到咪很难，为什么？因为 re 它只有一个手指头2按着，然后呢，它送气很容易这个指法就会爆掉，所以你反而 re 要用很轻的 ru。那咪高音咪半孔，只要半孔以上的高音，你都要有一点气流的方向性跟力度。那我们老师建议我们会把这个 re mi 多练习几次，像这样。第一个是练习你的运气，第二个是练习你的语法、指法 ，OK。然后我示范一次我的送气的气，我这么运的，轻轻的 re， 我咪就会加一点力度，可是你自己用耳朵听，因为每个人觉得大跟小的力度是不一样的，哈。但至少我耳朵听起来这2个音是平均的。好，那完整的第4句是。拉到 C 附点4分音符对8分，这个没有问题。那接后面的就会比较容易卡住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暂停，然后把 re mi 单独拿起来练5遍，然后再接上前面的拉 C。我再示范一次。好，这是第4句。Hello， 同学，我们回来课本。好，我们看到第4句完了之后，我们看到最后一行快结束了，恭喜的第5句。对，这边的节奏是他
踢踢踏。那你这个 C 拉手是一个下行的音阶，C 拉手，请你把它想成一句啊 ，C拉手。那这个 C 我们用凸，因为它这个乐句2小节，它是第一拍，我用凸，后面都用噜的圆滑句。对，我们到这个附点4分音符，这个乐句就结束。OK， 老师先示范一次韵舌。好，我现在用单音韵舌给大家听哈。我用 C。好，这是韵舌听起来的单音。那我现在加入旋律。好，同学好，我现在来示范第4句的手指头。大家有没有很高兴？因为它都是只有左手。再一次哦。好，第4句到这边，然后我们剩下最后一句，这首就学完了。好 ，Hello， 我们又回到课本最后一句。好，最后一句一样是落起拍 ，OK， 它是在这个小节的第4拍的后半拍，所以呢，我们轻轻的撸就好。然后它主要的最后一句的主音在这个小节的第1拍的这个 so。好，老师唱一次唱名哦。Si so so mi re mi so la si so。老师示范一次韵舌。好，那现在听一下它的韵舌。我用 C 来示范。好，那现在同学跟着老师做一次，我们用 C 来练习噜突噜噜噜噜噜噜噜。OK， 好，那现在呢，老师来示范第5句怎么吹。Hello， 我们现在来示范第5句怎么吹。它有横画中间音域跟低音域，所以 C 嗦我们的韵舌是但是到它送气从中音到低音。好，老师示范一次，中音用噜，低音域我们用。那我们一定要搭配耳朵，我们就是让这个乐句是平顺的。这首曲子的直笛部分呢，我们就到这边上完了。那